天鞭炮响，我们跑得汗尖儿淌。公司实验开大会，欢腾。锣鼓天天鞭炮响，我们仨的来现场，马上就把太医展鼓掌。表演节目吗？你们会表演节目？绝活很多。对呀、啊。你们会什么呀？我们会太多了，好多好多呀，一听都没听过。看，你们是光说不练。假把式。啊啊！行了，你脚好了。哎，竹板这么一砸呀，憋了个三姑说。说一说五虎杂虎五阿哥，话说那么一天，五虎超家伙，日本新娘刚他进了文化河，嘿，要说杂虎，还是五阿哥，杀了虎出了名，天下传说。可没走几里路，他心里暗琢磨，这山上的老虎到底多大个，是公还是母？是高还是错，是一个是两个还是一大窝，一个还好办，我骗他们的货，要是上来几八个我可答不过呀，我可答不过呀。哎，那就不算什么，帮我们的啊。等一下，你们还有什么？上好。打南边来了个喇嘛，手里提拉着五斤塔嘛。打北边来了个哑巴，腰里别着个喇叭。南边提拉着塔嘛的喇嘛要拿塔嘛换北边给喇叭哑巴的喇叭，哑巴不愿意拿喇叭换喇嘛的塔嘛，喇嘛非要换给喇叭哑巴的喇叭。喇嘛抡起塔嘛抽了给喇叭哑巴一塔嘛，哑巴摘下喇叭打了提拉着塔嘛的喇嘛一喇叭，也不知是提拉着塔嘛的喇嘛抽了给喇叭哑巴一塔嘛，还是给喇叭哑巴打了提拉着塔嘛的喇嘛一喇叭。喇嘛炖塔嘛，哑巴叽喳喳吹喇叭。谢谢。既然你们这么优秀，我得考考你们。不用考，你看今天来了这么多朋友，我请大家吃饭。哎，太麻烦了。吃饭？我们吃什么呀？酱鸭、板鸭、烤鸭、三文鸭、卤煮鸭、酱酱鸭子、天津八宝鸭们。烩鸭腰，烩鸭球，烩鸭丝儿，捧丸子，摆丸子，粗大丸子，南煎丸子，江夏丸子，软炸丸子，三鲜丸子，四喜丸子，葱花丸子，豆腐丸子。好、哎、好好好。那怎么去哪儿吃呢？去不了。嗯、怎么着？没带钱。哎，别光说不练了，到你们了。好，锣鼓叮咚敲起来，朋友齐聚乐开怀，孔子学院开大会，真热闹。新的一年在眼前，先给各位拜早年，我给大家鞠个躬，给钱。可真有香，多大喊，不管说的好不好，你别跑。如今全球汉语热，五湖四海相聚着，学习汉语有心得，我快乐。为了办好联欢会，大家辛苦来准备，后面还有好戏看，接着看看。Speaking of that, it reminds me of a classroom song that's very well known in China. I don't know if you've ever heard it before. Okay, I'm not sure. 什么歌？长亭外，古道边。Have you heard it before? 哎，不是李叔同做的《送别》吗？嗯，没错，是《送别》。
But did you know that somebody just told me that this actually was an American folk song? When Li Shutong, he was studying in Japan, he heard this song, loved it so much that he thought he would write Chinese lyrics to it, and the rest is history. 哇，太好了！用了不同的语言，唱着同样的旋律，音乐无国界。说得真好。Music definitely transcends all kinds of borders. And tonight, on this stage, we have students from all over the world here to perform this song. 现在有请世界各地孔子学院的师生们给我们带来这首《送别》。夕阳上，晚上。